5月20日，周杰伦在社交网晒出与儿子女儿海边合照，后脑勺系列更新，并配文祝大家520快乐喽，还甜蜜打出两个爱心，并艾特昆凌，网友见此纷纷留言送上祝福，主打歌该出来打榜了吧，祝哥和大嫂520快乐，520快乐，一定要一直幸福下去，周董又来撒狗粮了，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，这样的生活实在令人羡慕，真是爱的冒泡，你幸福就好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